睡觉，手里的糖我给他拿走，小恐龙的嘴里的西瓜糖我也给他拿走，哎，我再把他的小鞋我也给他脱掉，哎，再来一只我的烤肉。哎呀，妈妈怎么的啦？这个小姐姐呀，咱俩今天整整她好不好？好，来，弟弟，拿着会咬人的大鳄鱼。姐姐呀，最喜欢吃的小猪佩奇糖，咱们给放里头啊，你接着睡觉好不好？